9月11号，911。我也是搬运过来的视频。所有的人，大家相信我，就把这个视频保存。保存这个视频快1个小时了，但是它隶属了 近10多年来司马南那个余力，颠三倒四，颠倒黑白。左右自己抽嘴巴的所有证据，我希望大家一定要保存下来，因为我保证你一定有用。在网上遇到那帮傻逼，遇到那帮粉红，那帮二逼前奏的红卫兵的时候，当他们再提司马南的时候，您现在有60分钟的视频，是司马南自圆，难以自圆其说，自己抽大嘴巴的视频。您可以逐个的分段，他跟你讨论什么，你给他发什么，包括俄乌的战争，包括民营企业的事儿，包括移民的事儿，包括怎么瞧不起美国又舔美国的事儿，包括。却全世界为敌，但是又瞧不起全世界，所有的证据都在这些视频里。大家你们就听我的就行，这个视频太重要了，我保证这个视频适合你们留一辈子，留一辈子，分成段儿，谁再犯傻拿这个怼他。好了，不好意思。马上过中秋节了，先祝大家中秋快乐。还有各种各样的节，东哥这里准备了益瑶酱酒53度纯粮口粮酒，才60来块钱一瓶，非常好，没有刺。还有东哥的鞋给爸爸妈妈，马上冬天了防滑用。东哥的茶叶200-300块的茶叶可以媲美1000多块钱的茶叶。还有现在的打闸蟹的蟹卡，东哥亲自到阳澄湖给大家打捞的蟹卡，我10月份就去，现在已经开始收蟹卡了。谢谢大家，之后一定要保留这司马南的视频，相信我，太重要了。东哥推荐三种过节自用送礼都可以的益阳酱酒53度纯粮酱香，我在茅台镇亲自监制的龙珠普洱，一共4种茶，奶茶送闷茶杯，都是东哥专属。阳澄湖的大闸蟹，东哥每年亲自捕捞，3种商品全网最低价，物美价廉，大家请扫码。他描绘的司马南简直就是一个脑子分裂的人，说骂完了美国就登上了去这个华盛顿的飞机，这不太搞笑了？所以造谣司马南妻女在国外，甚至是拿了绿卡，拿了这个什么，甚至已经移民，还有人造谣说在国外有什么房产之类的，那我只能说，面对这样的舆论呢，我们就提醒我们，对微博这种东西要小心。2010年，我们家在美国买过一个小房子，一共花了25万7千美元。铺天盖地都是关于这个事情的报道，我现在必须以非常沉痛的心情啊，跟大家检讨，犯下如此啊严重的、不可饶恕的罪行，我感到追悔莫及。网上有人是没什么脑子的，一看气氛，哇，司马南要叛逃，早就做好了局。实话说，美国那个鬼地方，你倒着我钱我都不去，有啥意思啊？如果我有一个这么好的院子，这么美的山，我一次都不出去。Exactly, yes, yes. 这简直是神仙待的地方，想天堂也不过如此。So it's like a heaven, you know? Yes. Yeah, 的确像 Very calming. 你们老两口在这太幸福了。So you guys have a happy life here, like? Oh, yes. Yeah. 我这辈子做过很多坏事，想不到呢，我活着的时候就能来到天堂。So he said he did. He's just joking, you know? He said he did some bad things, but he I've never imagined like he can be in heaven like this. Like right now, I'm the same way. 他也做过坏事。我回到中国，我就和我的观众说，我去过天堂了。天堂和你们说的都不一样。天堂有一位先生非常帅，还有呢一位女士非常优雅漂亮。实话说，美国那个鬼地方，
你倒着我钱我都不去，有啥意思啊？拉斯维加斯有世界上最顶级的展览，几千台最顶级的产品，比方说服装啊，比方 IT 里边所有的产品啊，比方说现在呢各行各业的最顶级的展览会博览会都在这儿举行，而这方面的收入呢则是拉斯维加斯的当地的市政府和居民他们引以为骄傲的，因为这是真正的代表了人类的物质文明发展到现代阶段，只有在拉斯维加斯秀过了，然后再到世界各地去，包括到纽约、华盛顿、北京、上海、天津。那拉斯维加斯代表世界博彩业发展的最高成就，拉斯维加斯代表人类文化啊生活的啊最高的成就，作为世界美国文化的一个窗口，拉斯维加斯这次来我还真是有一番特别独特的感受。美国买房子的事儿和反美有啥关系啊？我也不反美嘛。什么叫反美？我反对美国霸权主义，反对美国帝国主义和跟美国人正常的来往。你起码要把美国政府和美国人民区分开来，你要把美国政府当中的决策者和一般工作人员区分开来了。搞掉中国，彻底弄瘫了中国，只有一个办法，把中国共产党单独提溜出来加以打击，然后呢把他和人民分开。他们提及要把中国人民和中国共产党及中国政府分开，然后甚至呢出台政策，共产党员及其家属不能去美国。在这套美国人既定的国策或者说话术当中啊，美国把中共和人民拆分，他一边夸中国人民有能力、勤劳、勇敢、聪明，另外一方面强调美中冲突只是美国和中国共产党和中国共产党所领导的政府的冲突。特朗普当局呢在2020年年底去年年底的时候呢限制共产党员家属入境，那你算一算你周围有多少共产党员，这件事儿啊有人做了个粗算，差不多小3亿人，谁家没共产党啊？亲戚朋友同学哥们弟兄，共产党共产党员遍地都是啊，水银泻地一样，深入基层啊。我们是4万亿砸下去，真金白银救美国就是救中国呀、啊。中美关系那叫夫妻论呐、啊，对不对？所以你那个时候在那个背景下，美国一帮人煽风说买个房子能升值这25万美金这么一个事儿，就变成了司马南叛逃美国了。因此说，中美的经济关系像夫妻或夫妻的啊，中美夫妻之间的关系呢，主要是一种经济关系，这个比喻就有它不那么恰当的地方。我绝不是说我们副总理讲的不好，我是说副总理讲的很微妙很传神，但是呢我们不能把它当作是一个法律的定义，不能把它看作是一个非常严肃的确切的描述。我们是4万亿砸下去，真金白银救美国就是救中国呀、啊。中美关系那叫夫妻论呐、啊，对不对？所以你那个时候在那个背景下，美国一帮人煽风说买个房子能升值这25万美金这么一个事儿，就变成了司马南叛逃美国了。所以他把时空打乱了。网上有人是没什么脑子的，一看清楚，哇，司马南要叛逃，早就做好了局。改革开放30年，美国人对我们的文化毒化相当成功，我们有一大批人心悦诚服地认为美国一切都是好的。但是你说美国都是好的，美国欺负我们也是好的吗？那当然不是。但是文化毒化的目的在于模糊是非观念，取消你的独立性，让你的脑袋变成我的脑袋，用我的脑袋思考，因为我的文化已经同化了你。美国模式就是正确的模式，美国的今天就是我们的明天啊！美国的标准就是我们的标准，美国人没做的就是我们不能做的，美国人做的就是我们应该做的。乱套了，我们很多亲美亲美派就是文化毒化的结果。中国和美国交好，世界太平；中国和美国交恶，世界不宁。有人说司马南是反美者，不，我很爱美国。有人说司马南是反美斗士，不，我和美国人呢讲，我不同意你们的某些战争政策，但是呢我对美国文化带给全世界的那样一种恩泽是不忘的。这一点就我跟马丁路德金没有什么区别。文化之名，
什么叫文化殖民？就是软冷战。什么叫软冷战？就冷战结束之后，改革开放了，美国人奉行接触政策到中国来了，人家一边让你给他打工，给他们家呢种菜啊、种地啊，然后生产一些这个干一些粗活啊，做做纽扣、做做裤子、做做衬衫呀、啊，对吧？他们买麦当劳、肯德基呢，然后到你这地方来，这就两边沟通做生意了。与此同时，人家想的是要把你的价值观改掉，要把中国革命的这个逻辑解构掉，要把中国几千年传统文化当中优秀的东西给你彻底推翻。要改变你中国的国家制度，这叫什么？叫软冷战啊！那个时候是中国改革开放之初啊，都是讲美国先进啊，美国文明啊，美国灯塔呀，中国将来就要像美国那样，这话对不对？我认为到现在为止都对。改革开放从某种角度来说，就是要向美国为代表的西方的发达国家学习，学人家的这种教育，学人家的科技，学人家的卫星上天，学人家的这种一切好的方面。到现在为止，中国改革开放依然要向美国学习。我经常说这句话，我讲美国的政治制度中国不能学，这观点有问题吗？美国不是中国的教师爷，这观点有问题吗？美国没有资格要求中国的政治制度向美国看齐，美国不是中国的榜样，这是我一贯的观点，我经常讲的观点。中国如果搞成美国那个样子，三权分立啊，两党轮替啊，那背后都是华党，背后都是金党。我说啊，在20世纪，包括在21世纪，美国都是中国巨大的参照系。中国对于美国第一个念头还是学习。很多人可能不相信这是司马南说的话，但我表达的是我真实的认识。美国它反映的是西方文明到今天的最高的成果，美国的今天的成就是人类有史以来最高的成就。美国这个国家全世界而来，各个民族到一起，因为宪法，因为一张纸，因为理念而集合到一起。到目前为止，眼下我们还看不到有任何国家能够在比较短的时间内超越美国。所以美国政治、经济、军事、文化、物质和精神层面，它所代表的这个境界，我们中国人还是要恭恭敬敬的、老老实实的去学。当年孙中山先生构建亚洲第一个人民共和国的时候，美国是模本，美国三权分立，中国搞了啊，搞了四权。所以到今天我们向美国是不是还要学习呢？还要学习。佩洛西说今天晚上窜访台湾要成行啊，佩洛西，无论你来不来，包括东风17在内，中国都准备好了。佩洛西，无论你来不来，中国人民解放军都准备好了。佩洛西，无论你来不来，中国人民都准备好了。这句话是 我看李光满说的，说得好，说的我心里话。东风17导弹干嘛的？这个什么里根号、外根号，过了之后全让他找不着北。有效拒止美国航空母舰进入台海周边，就在这范围之内打航母，那叫手拿把掐，命中率极高啊！一打一个准，有本事就过来，你来2个航母战斗群是吧？你来5个，你一共有几个？全来，东风17啊，保证。如果你愿意与中国为敌啊，拉开架势干的话，那中国人民一定要，中国人民解放军是以够格做你的敌人啊，一定会让你满意的。大家有没有感受到一个东西？什么东西？气氛，森严的气氛。从现在开始，一到今天晚上啊，明天，反正这段时间，我得屏住呼吸，等着一个重要时刻的到来。什么时刻？解放台湾，实现中华民族的政治夙愿，14亿人民的共同期待。这期窜访台湾，挑战一个中国底线，坏事不坏事？对于中美关系来说，坏事也。但是，你这不是给我们提供了一个机会吗？提供了一个中华民族实现伟大民族复兴的千载难逢的机会，千载难逢的重大战略机遇期，对不对？抓住时机，能不能抓住时机？这时机到底怎么体现？一举解放台湾，实现祖国统一，还是呢？我们对台湾也，我也切香肠，我咔嚓切下一片，崴坡的风不管切了，蝴蝶兰开的最好的蓝鱼岛切了。过去我们的解放军的飞机，小飞机、大飞机，我们绕着台湾岛，小飞机飞呀飞，现在直接天天从蔡英文房顶上给它穿过去，怎么样？问蔡英文，你是愿意啊，还是愿意啊，还是愿意啊？这期节目说到这儿，今天晚上我们拭目以待。从昨天晚上一直到现在，这10几个小时过去了，这佩洛西来了，佩洛西又走了，这件事儿反复讲，我佩洛西来不是个好时机。那现在我们因为佩洛西来，
我们直接就打起来了，这事儿对我们来说是不是一个好时机啊？这事儿他让我讲，我说不敢说，我不懂军事，我也不了解全面的情况，因为没有我们就老百姓天天看手机里面看那点东西，对不对？我说准备好了，有情况确实准备好了，但是话说回来，准备好了，包括东风十七在内，大马猴子坐飞机来，你给他一炮，这不行。还有，那就打美国的护航美机，这好像也不合适，对吧？直接跟美国人打起来，我们先开火，这就合适吗？解气归解气，打完了呢？是谁很希望中国和美国现在打起来？美国至少眼下他不愿意在战略上、地缘政治上直接同两个大国直接发生战争。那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如果我们要真是擦枪走火，真的打起来，啊，爽一下，那接下来会陷入比较麻烦的这样一个境地。关键是让贼人逮人，大马猴子佩洛西高兴，对不对？时间到了，这期我先分析到，赚钱可以理解的，但赚了钱之后，把钱送到美国去，资助美国大学，顺便让自己的小孩在美国这个大学里边读书，这种逻辑体系，咱们不是不想学，但咱没这么多钱呀，对吧？那就算是我们的家人在美国又怎么样？实事求是，我们只有一个孩子在美国学习，家里有个孩子在美国学习，在大学里受教育，这有什么错吗？中国的公知几十年来一直试图呢，把美国人描绘的热爱和平、热爱自由，是吧？讲民主、平等、价值啊，什么人权？但是你看看，你看这张照片，你看看，这美国的太平洋军司令，这两条朝着中国使力海，扬言要炸毁中国军舰，这也太敌对了吧？这也太恶毒了吧？这也太凶巴巴了吧？是吧？所以美国在对中国的问题上。我们很多人对美国心存幻想，我们很多人认为美国人不至于那么坏，不至于那么恶嘛。你看看人家的准备，你看看人家的说法，你再看看我们中国公知这些年来给我们灌的迷魂汤、心灵鸡汤。我对美国，我有很多地方是肯定的呀，比方说美国的教育、美国的科技、美国的原创、美国老百姓的守纪律、美国警察那种那个执法之严格，甚至包括美国的民主制度形式，我都多有赞美的。我就讲课呀，我就讲，我说美国民主的具体形式啊，非常值得学习。你不是有情况要跟这个议员讲吗？你推门就进来了。所以我说，我对美国的民主也是多有赞誉。你不能说司马南骂你。骂司马南骂美国到美国去生活，这是有人有意栽赃陷害，把司马南说成是一个人格分裂的啊，贪图美国。不好意思，你在美国有房子吗？我在美国是我老婆他们家的亲戚住在美国，有一段时间呢，美国的房子便宜能升值，我们家和我老婆他们家的朋友一块儿在那买了一个小房子，有这事儿？有的。信誓旦旦宣称说，2月16号那凌晨3点，俄罗斯入侵乌克兰，啊，然后呢不断的撤军、撤外交人员，然后呢撤侨民，然后不断递送武器，那战云密布的，马上要打起来。英国媒体结果演到2月16号3点。这里的黎明却悄悄无声，一点动静都没有啊！他本来就没这事儿嘛。这个英国媒体是率先报道的这个消息，英国媒体呢是肯定是被打脸啊，打脸那不是一般的打呀，打得啪啪的呀。泽连斯基喊话了：“哪有打啊？一个演员，战争，血雨黄沾。”你真打起仗来，泽连斯基这个胆儿，他不敢正视普京的眼睛，普京的眼睛他不敢看。今天就是今天啊，此时此刻，乌克兰全境战时状态，乌克兰全境进入战时状态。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啊，要求呼吁立刻停止冲突。古特雷斯23号晚上呼吁俄罗斯要把军队撤回去，强调这场冲突必须立刻停止。
乌克兰这几天一直在大规模宣传他们的反攻行动，大反攻啊。从财政角度来说，乌克兰这个国家已经不复存在了，没有美国西方输血，你就像埃塞俄病人一样，管子一撤就没有生命，没有自主生命了，没有自主意识了，没有自主的行动了，还反个什么攻呢？今天是2023年6月6号，乌克兰大反攻终于开始了。这回呢，我是看了看双方的新闻报道，发现是使上劲儿。诸多情况显示，乌克兰大反攻现在是在若干条战线上同时展开。毛主席在战争问题上早就讲过，决定战争胜负的是人，而不是一两件先进的武器，更不是嘴巴上的功夫。如果那靠嘴巴就能打胜战争的话，那你把自媒体每天做节目的人弄到一块说话就完了。泽连斯基的做自媒体太强大，人家是乌克兰的官媒，他每天话语滔滔，说的信誓旦旦，就是语言上的巨人，行动上的矮子。美欧国家没有替他出兵挡俄罗斯的义务，而且就算你出兵，你挡得住俄罗斯的兵吗？尤其是在陆军啊，坦克一眼看不到边的那种长蛇坦克阵上面，今天请问包括美国在内哪个国家你能够劳师远征挡得住这个俄罗斯军队？俄乌战争以来，有人呢搞认知作战，制造各种谣言，当然主要是人家大人物之间的了，俄乌战场的了。你说这种认知作战居然都能搞到司马南头上，我这个退休老头招你了惹你了，你非得说司马南是俄粉，说司马南拿卢布，司马南站在俄罗斯立场上。我什么时候我拿过卢布？我拿美元不好吗？我拿人民币不好吗？我什么时候我站俄罗斯立场？我从来都是站中华人民共和国立场，主张和平有什么错？主张一手托两家，喝酒吃肉，坐下谈谈，别打了，人脑子都打出狗脑子来了。俄乌战争开始，我们一直就这个立场啊。有的人非要说司马南是俄粉，他们的理由是司马南去过几次俄罗斯大使馆。你是看见我去过几次，你没看见我也去过，肚子里没病死不了人，我都公开的外交活动，人家胡同里有名额就叫我去了，怎么着？美国大使馆我去过，要你这么说我是双料间谍，对吧？因此现在面对当今的俄乌冲突的局势，我们支持普京啊，同时非常同情，万分同情乌克兰人民。我们支持俄军，支持俄罗斯，同时希望啊，对乌克兰的军事行动取得特别的胜利。但是呢，我们又基于人道主义的立场，我们对乌克兰百姓的那种的痛苦感同身受。说到这儿的时候，我想问问诸位，你们对于俄乌冲突当中啊，你自己举什么立场？有没有人啊愿意站出来说我支持俄罗斯在乌克兰的军事行动？我读过啊，普京在发起军事行动之前的那个万字长文和那个如泣如诉的演讲，我理解俄罗斯人民的痛苦，理解俄罗斯人民走投无路忍无可忍的时候，然后不得不忍啊，忍无可忍无需再忍所采取的行动。有没有人这样说？那如果你反对的话，您的理由又是什么？马南昨天美国驻华大使叫尼古拉斯·波恩斯表示了一个意思，算好意吧，他说美国已经做好准备和中国举行高层对话，希望两国形成更好的沟通渠道。嘿嘿，你瞧这波恩斯，你看他的眼睛大眼睛大得可以耍圈，隔壁王奶奶说抠了眼儿，对话可以，问题是你老小子口惠实不至。是谁说四不一无一啊？是谁承诺说五不一无一啊？好话说尽，坏事做绝，你非要把中国弄死，出的都是阴招，下的都是死手，表面上还寻求对话，是吧？诸位有所不知，这个波恩斯先生是美国最老练的外交家之一，他和几任美国总统都有过合作，他管过俄罗斯的事务，管过前苏联的事务，管过北约的事务，那这次呢又派到中国来，级别够高。他说这套东西的时候一脸真诚，但是你想想，美国国会作证的时候朝着中国那种脆唾沫包藏祸心，一个老练的外交官这次说这番话，
没有任何新意。战狼大使波恩斯，这是我给他起的这个名字啊。这位战狼大使波恩斯先生在美国国会作证的时候，那么一副凶巴巴的样子，说中国说的话好狠呀。我当时我写了好几篇文章，做了若干期节目怼他，但是四年一看，蒋老头挺温和，他笑得挺随意的。本人也是被人家贴了多少年反美斗士标签，跟这个战狼大使拉手。你有没有发现这俩就是年纪相差五个月的中国美国的两个小老头，两个人在一起有什么违和感呢？没什么违和感呀。他现在没退，干大事挺累，他那样挺疲惫的。你说中美关系恶劣到今天这个程度，他坐在这个位置上，其实他也干不了什么啊，有的时候挺尴尬。这位大我五个月的同龄人伯恩斯，他这个层级的外交官也不是主要决定美国政策的人。毛主席早就教导我们要把美国政府和美国人民区分开来，要把美国政府当中决定政策的人和一般的工作人员区分开来。伯恩斯这个层级，他是属于美国决定政策的人的比较外围的边缘的那个层级，所以中美关系必须处理好求同存异、正常相处这个难题。中美关系雨过天晴，视为至盼。7月7日什么日子？七七事变呀、啊。7月7日什么日子？卢沟桥事变，这一天永不敢忘。啊，不承认历史的人，不仅仅有日本游客，不仅仅有那些啊日本军国主义野心还在复活的一些日本的右翼分子，包括中国人，甚至包括有些中国的读书人啊，书读多了都读到狗肚子里面去了。这样的历史虚无主义者是我们的敌人，我们必须清醒地意识到这一点。那中国方面也同样，对于那些拿中俄历史说事儿、影响中俄今天的战略伙伴关系的人，应该呢啊格杀勿论。在这一点上，我是希望我们中俄双方的媒体人能够达成共识。这个问题处理不好，就会导致复杂的局面。绝不能搞什么呀啊，与疫情长期共存，而是要为消灭病毒而进行长期的斗争啊。有的专家强调与疫情长期共存，并且说这是国际科学界的共识，好多人脑子开始糊涂起来了。奥密克戎二型现在袭来了，现在在我们这个生活当中占的比重越来越大，为什么不能躺平啊？第一就是这东西啊，它不是大好流感，病死率远远高于流感。奥密克戎毒株现在又出来新的了 ,XE,XF,XD, 你鬼知道它到底变成什么样啊。有人有个说法，它会变得越来越轻越来越轻，因为呢它想呢广泛的复制的话，它就这样降低它的毒性。千万别信这个鬼话，这个人说的也许很真诚，但是他是一孔之见，他只看到了现在奥密克戎传染性强，但是呢致死率呢比以前降低，但是你怎么知道接下来 XE,XF,XD 各种新的变形它注定是毒性越来越小呢？它不一定啊，所以这里面有极大的不确定性。那现在情况发生变化了，情况发生变化了，我们为什么现在防疫政策调整？因为情况变了，因为你从 Beta Gamma 然后呢到 Delta 到现在奥密克戎，现在500多个亚种，这里边500多个亚种当中表现的总体来说，它已经进化到了基本症状和现在季节性感冒没有什么重大差别了，可以说是我们动态清零，我们熬到了今天，所以才有今天这个结果。这个结果至少不是你们攻击的对象吧。我现在买印度谁要知道吗？现在的信息是有印度仿制的辉瑞的特效进入中国，但问题在于啊，印度制造的新冠药物它进入中国，这玩意儿是假冒版的。仿制有两种，一种是逼真的仿制，印度有些仿制的药物是仿制的不错的，对吧？我不是药神那里边印度仿制的药物那还可以，但是现在印度新冠药物仿制这不行啊，它严重不合格呀。是便宜了，便宜他们用啊。咱们这么说，实事求是说，印度呢它这个制药能力还是不错的，而且印度素以制药工业和仿制药业成名，所以呢印度的媒体也关注印度制造的新冠仿制药。新冠仿制药中国钱好赚，人家干嘛给你做真药，人家给你做假药。印度有个报纸叫印度教徒报，咱们今天是2023年1月10号了，昨天9号人家印度教徒报说了，说因为他们中国啊对新冠药物的需求巨大，所以我们印度的新冠的仿制药加冒版进入中国市场。
人家根本就不忌讳讲这事儿。你们中国有巨大需求吗？是吧？一大堆人在网上卖吗？电商平台、印度仿制药都在那吆喝，知道吧？咱们国家的卫生专家关于这件事儿的说法，我看了一下，强调的是中国市场现在正在充斥着印度仿制这种的假冒版本。澎湃新闻也报道说，这个药的样本不含这种所谓特效药的主要成分，那就意味着没有治疗效果。就是你做了个样子，做了个形式，里边全是淀粉，最重要的这种有效成分不含，你这不是骗人吗？印度神药，有的人用了印度神药以后发现那玩意根本就不管用，那你不是骗人的？仿制中国就不能仿制啊？印度为什么它是全世界仿制药品仿制药的最好的？仿制药不是假药，仿制药呢只是廉价，仿制药你通过一系列检验之后，它疗效和原版的药是一样的。印度为什么能够仿制药？印度药价为什么那么便宜？药神为什么要到印度去买药？告诉各位啊，去年年底新冠病毒最严重那会儿，好多人也到印度去买辉瑞的药，知道吗？还记得吧？印度的化学工业比我们强吗？印度制药工业比我们强吗？不是的，差远了。但是印度人家就有这个政策，就我仿，印度为什么就能仿制药啊？印度为什么仿？李林教授讲的，印度是学中国的，印度人说我们学你中国的，你们怎么不仿啊？现在有人有个说法，说是司马南批评过明琴家，司马南破坏明琴，司马南阻碍明琴发展，但是我想给自己做解释，没有解释机会，人家不是说把你抓过来公民司马南知罪吗？我没有这个机会，我只能自己在角落里喃喃地说，第一，我从来没有反对过民营经济。拥有资本，拥有资本的人叫什么呀？过去我们的政治概念叫资本家，现在不能提这词儿。有人说你提这词儿，你就叫余孽，不能提资本家，只能叫民营企业家，或者直接叫企业家，或者你干脆就直接叫泰山北斗。有些人呢，资本头面人物，资本头面人物。那就是说资本在中国野蛮生长到了相当严重的程度，现在不收拾不行了。如果说野蛮生长的资本是那些野草，那现在呢要割啊，要割，要粉碎，要把它弄到地里做肥料，帮助庄稼成长，要呢用除草剂把它弄死。但是这个资本的恶劣作用嘛，把它弄死的同时，我们还是要正常利用资本，因为发展社会市场经济，资本是不可或缺的市场经济的要素啊。有人反对国企要肢解国体，国企宣扬私有化，已经到了什么样的程度？但是这件事儿，有些人是居心叵测，有些人是处心积虑，有些人是屁股就坐歪了，有些人恨不得和华尔街的那帮人勾结在一起，然后呢就是要按照华尔街的那些人的美国的某些人的时间表来彻底改造中国的国企。但是也有一个情况，那就是我们很多人，绝大多数人是脑子糊涂，是被人家左右了，被人忽悠了，是上了人家的圈套。所以为了说明私营经济的重要性必要性，有些人呢，包括很重要的啊主流媒体，也引用那段话来说，怎么说？说民营企业对我们的贡献率很大，民营企业贡献率 GDP 记了个 D 啊，贡献率高达60%以上，是吧 ？GDP 60%，这是一个了。提供城镇就业80%以上。第三个是吸纳农村转移劳动力70%以上。啊，第四个新增就业的90%在私营企业，啊，第五个来自民营的税收占比50%，1、2、3、4、5，上山打老虎，老虎不在家打到小松鼠，这段话传得太广了吧，我听到无数的人引用。哎，我想问的是，我看宋方敏将军在这个事情上，他也说了一句话，他的文将军，他比较客气，他这么说，他说：“且不论这些数据的出处是否可靠，我现在就想问，
这个出处是哪儿？你说一二三四五是哪儿？ GDP 贡献什么就业是吧？什么税收？好，你告诉我这五个数字从哪儿来的？转来转去，转来转去，我告诉你，这是一个全国统计的数字啊。是哪儿来的？谁发布？发布的依据是什么？调查的方法又是什么？宋将军问说：“至少文中称民企啊，所谓私营企业，对国家财税贡献超过国有企业，这事儿站不住脚，不是这么回事儿，对吧？财税贡献，私营企业财税贡献超过国有企业，有这事儿吗？你们到处都在讲，有没有这回事儿啊？”宋将军认为不符合基本事实。从国家权威部门正规渠道看到的数字和媒体上大力鼓噪国企应该私有化的时候引用的数字完全是两回事儿，你让我们信谁呀？你们谁说的对呀？那当然，他是根据自己的动机来决定用这个数字。为了怕别人说我们偏颇，我们必须把话说到前面。大家记得十年前吧，我们国家的民营企业数量占全部企业多少？97%以上，吸纳社会就业80%以上，吸纳科技人才是80%以上，贡献科技成果75%，对 GDP 的贡献60%，特别是咱们国家作为世界上第一的制造业大国，制造业投资啊，民营企业占了85%，还要高一点。所以那个时候，赵小鲁律师提出过三个观点：第一，要从抓大放小到比翼齐飞。那时候，赵小鲁律师就比较前瞻地指出说，民营经济已经不是小头了，民营经济和国营经济、国家经济建设的两个翅膀，应该比翼齐飞。他的第二观点是，民营经济吸纳社会就业，你挣了80%以上啊，直接关系到民生的重大战略。所以我们如果从政治角度考虑问题的话，对民营经济的支持，或者换句话说，对民营经济支持不支持，你从政治角度考虑问题，这件事儿它不是一个经济问题，不是个单纯的经济问题，而是一个政治问题。第三，它主张民营经济啊进一步发展。有个事儿啊，我做节目肯定先讲，今天讲不完，太令人震撼了。北京啊，我去看过病的阜外医院心内科的大专家出事儿了，这个叫徐波的大教授，他一共经手了40000台支架手术。按说白衣天使40000台支架手术，你救了多少人？但是您知道不知道？根据中央纪委国家监委驻国家卫生健康委员会纪检监察什么纪律审查，经手这40000多台支架手术，吃了12亿之多的回扣，你回扣就12亿，妈也说的让我心疼，我心脏，我这心脏抽抽。国家卫健委说这个要紧的事儿，说什么事儿啊？就说北京有个大医院叫阜外医院，阜外医院有一个和这个心脏啊那有关系的那么一个主任大教授徐波，网上前几天铺天盖地，几乎所有的媒体、官媒、民媒、自媒体都说他回扣就拿了12亿。现在国家卫健委应急司出来了，说徐波教授拿12亿的回扣受贿这事儿不实。为啥？因为案件正在调查当中。啊，就这么一个事儿。洛杉矶在美国旧金山，在美国华人扎大堆儿的地方，我们可以吃到非常地道的中国菜。中国菜不但美味可口，而且丰富多样，适合人体的需要。更重要的是，中国菜其实是一种中国菜的艺术吧。中国文化千差万别，中国文化大千世界。但如果用一种文化来代替中国文化的话，我愿说吃文化，或曰饮食文化。饮食文化是中华文化之精粹。所以毛主席说，天下什么问题最大？吃饭问题。天下什么文化最化？那饮食文化那最化。什么叫化？化就是改变的过程。怎么改变？洛杉矶原来的洋人是不吃中餐的，现在50%的洛杉矶的洋人吃中餐，而且进来之后要吃清蒸活鱼，要吃猪尾巴，要吃那鸡爪子，要吃红烧什么什么东西。
因此在中美深度文化交流过程当中，洋人被我们改造了，这是什么？这说明什么？说明中国文化有强大的内聚力、凝聚力、同化力、生命力。文化之谜，什么叫文化之谜？就是软冷战。什么叫软冷战？就冷战结束之后，改革开放了，美国人奉行接触政策到中国来了，人家一边让你给他打工，给他们家呢种菜啊、种地啊，然后生产一些这个干一些粗活啊，做做纽扣、做做裤子、做做衬衫呀、啊，对吧？他们买麦当劳、肯德基呢，然后就到你这个地方来，这就两边沟通做生意了。与此同时，人家想的是要把你的价值观改掉，要把中国革命的这个逻辑解构掉，要把中国几千年传统文化当中优秀的东西给你彻底推翻。要改变你中国的国家制度，这叫什么呀？这叫软冷战呀、啊！是我以你乐意的方式，我把你中国那些呢看上去不着调的、不靠四六的那种人，把他推成大作家，给他讲，把那些朦胧诗的作者，把那些呢对社会不满的人，把他推举出来，变成中国最伟大的作家。我说有没有这种可能性？其实，在美国买房子不只是我了，至少有十个人在美国买了房子，啊，或者多于十个人，十家。现在咱们不是一个好东西，一篇好文章大家喜欢看，有十万家呢。在美国买房子的人至少有十家，是吧？十家就多于十个，很多人。那为什么别人没有招惹大家这么强烈的反弹，而你司马南呢，却被说成是潜伏在中国的影响力间谍，为美国中情局服务，然后致力于在中国推动颜色革命？你在招惹这么多的事情？尔湾是洛杉矶的一个很富有的区，这个区呢房价很贵，所以呢，当大海有一条呢海沟被引入到这个居民区的时候，在这个海沟的两侧的房子就卖得非常贵，人称豪宅。据说中国有些神秘的人物，有些很有钱的人物，非富即贵，动辄几千万人民币，他们就花在这个地方。我曾经和陪着我一起来的那我们的李宏宇大腕儿说，能不能带着我们一起到中国富人的豪宅看一看。他开始说没问题，后来他说有问题。没问题是说看豪宅没问题，有问题是说具体看哪个人的豪宅有问题。在报纸上、媒体上、网络上经常看到的中国那些呢大名鼎鼎的一些人物，据说他们都在这一带呢有房子。我特别想知道谁呀，都谁跟谁呀？李宏宇大腕说：“那不能跟你说，到了美国之后，搞不清这帮人呢是拿绿卡的还是美国公民。反正不管是绿卡的还是美国公民，一律受美国法律保护，私人的这个权利啊，隐私权是不能受侵犯的。像你司马南这么爱打听，又而且爱白活，如果说出去以后对他们不好，我自己的脑子当中的概念是什么？”好事不避人，避人没好事。既然在这买了房子，那让我们13亿、14亿中国人见识一下你们在美国尔湾的幸福生活，有什么不好呢？但是他们说，就是不好，反正是不让看。我前天做了一期节目，讲中华文明5000年的历史不容否定，当然是有针对性的，因为有人他很有身份的，就是说极其不明。这中华文明5000年下沉，这身为中国人，你发表这样的言论，学术一点讲，你叫历史虚无主义。从网络意识形态斗争的角度看，这个话语场里面这么大的动静，必须得有人来正本清源来讲一讲中华民族。我觉得中华民族5000年文明的不光是有人随便在网上发议论，也包括有人长篇大套写一大堆书，然后证明中华文化很短、很浅，很糟粕。实话说，我不是太理解。可是这个东西你不能证明，影响很大。但是西方的某些政客、媒体、政客和媒体，包括美国国家民主基金会下边的各级各类的媒体、各种各样的组织，他们一样商量好一样，他们是否认中华民族的历史，5000年历史的不认。那他们拿出什么证据了没有？没有啊，他们只是用比奥密克戎传播速度还快速速包装起来的网络强人，所谓跨学科领域的专家，
用他的嘴来鄙视中华五千年文明。他们就没证据吗？有啊，如果他们有的话，就是他们读过能写长篇大套文章的中国公司的论述，然后他们就开始情绪化的表达意见。我刚刚和方舟子一块儿从美国同一架飞机回到北京，方舟子今天在北京参加我们这个活动，今天全中国有20多个城市同时举办这样的品尝活动，看似貌不惊人，新闻联播不会播报，午间新闻也不会播报，焦点访谈不会讲，但是我们自己不能小看了这股力量。在转基因的问题上，有明晰的头脑，有科学的精神，有坚定的主张和行动，迎着唾液而前进的朋友们，是推动中国科技事业发展的骨干。我们大家在一起都应当是紧紧的握手，因为我们志同而道合，我们是坚定的信仰科学主义的这样一群人。科学主义纯粹从学理的角度来说不是个好词儿，但是在这个地方我们要强调一下，因为在中国5000年的愚昧文化当中，有很多很多的坏东西和不好的东西，而科学到中国不过100年的时间。从前照相，中国人害怕魂儿被摄走，所以摄像师照相师会被打。后来火车进入中国，老佛爷说扔到河里去，因为怀疑这个隆隆吼叫的家伙会动了大清的龙脉。当今天我们讲到这件事情的时候，大家都会笑，觉着那个时候的中国人太愚昧了。不对，今天的中国人和那个时候的中国人本质上没有变化。台湾地区前领导人马英九来大陆祭祖，国台办发言人表示欢迎。马英九现在来大陆这件事情，说明马英九的政治生命还没有完结，马英九现在还在做着正确的事情。但是简单认为他会力促两岸统一，至少以前的事实证明，马英九在这方面他并没有尽全力，甚至有的时候他不用力。我在想，如果我有机会采访马英九，我可能会问他一个问题。很多台湾来的人喜欢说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这话是很好的，对的，当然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对吧？马英九以前也多次讲过这个一国两制，那也是一国嘛，还有一中原则，那都是讲一个中国，但是只讲这一半句话，没说透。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如果能说到这个程度，马英九这次来大陆会这么说话。很多人他之所以你觉得他话说的怎么那么含糊，他就不敢或者不能或者不愿意或者受制于外部条件，他就不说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是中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是中国的一部分，解放台湾是中国的内政。比如说中国政府的严正立场，中国老百姓的心底里边的话，那有些人来了以后，他说一大堆你漂亮的话，你发现就是落实不到这个地方来。有的人你天天说爱台湾，你爱台湾了，台湾变成豪猪，豪猪就浑身长刺儿的猪啊，买美国武器，买美国猪猪肉，甘当美国的棋子儿，棋子儿结果是变成焦土，台湾一片焦土。倘若如此，你说你爱台湾，爱在什么地方？你到底爱的是什么？有的人爱惜自己的羽毛，胜过爱台湾、爱中华。我是中国公民，北京市民，北京市东城区居民司马南。看这张照片，这是重庆的领导，接待马英九的时候，突然间拿出一张照片来，马英九一看，哇，这太珍贵的礼物啊！来大陆这些天啊，马英九不止一次的流泪，说着说着哽咽，看着来手绢擦眼泪。这种现象我们把它理解为血浓于水，我相信这是中华民族的向心力所致。马英九渐入佳境，台湾的观众从记者的报道当中看到马英九的行程里边，你是拍马英九，马英九一直是男一号在中间，但是行程当中镜头里边你看到大陆的一切，
有山有水吧，有血有肉吧，有情有义吧，有文有志吧。马英九来大陆最开始的时候，我对他的政治表态偏于敏感，我就盯着他说不说统一俩字儿，我是比较敏感。但是后来马英九每天活动我都看，有的看几遍。马英九后来一次次落泪，大动了我，共情现象就产生了。马英九落泪，弄得我也眼泪发烧了。两岸中国人呐，让我们同居一捧热泪吧，为我们的祖先，为我们的文明，为我们的筷子和方块字，为我们的离离原上草，一岁一枯荣，为我们的民族不再受奴役，为两岸中国人不再刀兵相见，为今天的孩子明天没有战争，为全世界华人共享盛世，为中华民族万世开太平。对有些科技狂人啊，科技天才，我也去谨慎态度。比方说那个马斯克，我老看他不爽。我们国内很多媒体热衷于报道马斯克娶一个老婆，老婆漂亮，老婆然后天才，然后呢他就事业上登一个台阶，娶一个老婆卫星发射二级火箭，又换一个老婆二级火箭，然后就说他老婆身材怎么好，几维几维，马斯克这边是脑机接口，马斯克呢生物什么，马斯克什么星链，马斯克这种东西啊，我倾向于认为这媒体人抓眼球的扯这种东西，对不对？但是如果仅仅这样，那是一个最好的结果。真实的原因可能是像马斯克这种的，和美国军方合作的这么一个美国的企业家，美国的第一中情局和美国第二中情局，美国民主基金会致力于在中国打造这么一个科技狂人、科技天才的形象，作为在中国设服人心的整个计划的一部分。哪有一个人是从无到有唰的就实现了，就美国 NASA 做不到的，美国宇航局、欧航局做不到的，那马斯克说做到就做到。研发过程呢，努力的过程呢，多少人多少年的努力，没有，他想干什么就干什么，说能成就能成。这些解放军报才成的，讲得好，兜底了吧，打着提供高速互联网民用的幌子，干的是美国军方的勾当，是 NASA 之后边支持，是美国军方支持，是美国国家计划的一部分。就说那星链，就是低轨道卫星群，这事儿我觉得解放军报例子举得很好啊。你低轨道卫星群，你发射场，发射场在哪儿啊？在哪儿啊？华山野岭自个儿建的？没有啊，你都建在美国范登堡空军基地里边，是吧？民用的公司发射卫星能够使用，军方发射基地，然后说纯民间纯民用，跟美国军方没关系。你再给我说一遍，我敢长你的嘴，你信不信？你这叫撒谎啊，你这叫明着欺骗，你这叫收智商税。你代表美国中情局第一局、第二局，代表美国民主基金会，你在中国洗脑时间够长了，这事儿该把它真实面貌讲清楚了，对不对？星链里卫星，你跟美国空军的战斗机是什么状态？联网状态，你就美国军事计划的一部分，美国国防战略的一部分。最近乌克兰打仗知道吧？马斯克啊，直接这边说抱着孩子，这边呢过着正常的生活，说他怎么那么辛苦，一个晚上只睡五个小时。马斯克的这种个人的人设，在中国，在中文互联网上这一套东西本身就非常之惨。马斯克这个东西，你以为纯民用的，就自己爱好科学狂想？你那个星链卫星可以搭载侦察机，知道吧？星链卫星可以搭载导航，知道吧？星链为空军提供遥感侦察、通信中继、定位导航、打击碰撞、太空遮蔽等等等等。为什么星链拉过来之后呢，乌克兰军队就获得了这方面的优势，战场单向透明。毫无疑问，俄罗斯若干军官、高级军官被乌克兰斩首。乌克兰方面他怎么能够获知这样确切的信息？马斯克啊，所以在这个意义上，马斯克是什么人啊？你自己想，
解放军报披露了一个信息，说2019年的时候呢，马斯克呢就获得了美国空军的资助，以测试星链卫星啊名义，美国空军的军用飞机的加密互联网服务连为一体。也就是说，马斯克和美国军方的加密互联网是一回事儿，一体化，相互勾连，甚至马斯克本人就是军方的一个代表。可不可以这么认识？如果是这么一个认识的话，那些呢，天天瞄着马斯克家庭生活幸福，然后科技狂人产生崇拜心理的人，你要不要你把自己脑子里边建立的对马斯克的这种的数据做一次重新整理啊？这张照片你们见过吧？这小伙子谁呀？当年的马斯克。你看马斯克小伙子应该是20郎当岁，甚至是在读大学期间的马斯克。他继承了当模特的妈妈的容貌，小伙子应该说长得很帅气。这是个年轻的稚嫩的小伙子，在干嘛呢？在厨房里边做吃。那时候肯定还不流行手机，那时候还没有没有手机不确定。左腕上戴着手表，然后在厨房里，谁拍这张照片已经不可靠。曹操说：“识时务者为俊杰也。”中国蛋糕很大呀，中国厨房更大。原来大学生的时候，你这个小小的厨房里边，小小的厨房里边挖呀挖呀挖，在那弄饭吃。现在中国的厨房有多大？马斯克到中国来弄吃的，蛋糕可以做得很大。所以中国欢迎更多的工商界人士到中国来弄吃的，都来都来都来，多多益善。这个我听我们圈里边的过去跟我一起在搜狐汽车频道做评论的老同志跟我说，现在马斯克和中国航天领域的合作也是有可能的。我有一种感觉，我觉得这个马斯克呀，他有一种超前的直觉，大家都看到了他的成绩证明这一点。早年间马斯克和中国的某个企业家坐在一起讨论的时候，中国企业家呢就数他出来多少产品，而马斯克呢他那种带有一点腼腆带有一点稚嫩的表情，他承认现在他不如中国的那家企业家，但是昨日黄花凉了，再看今天的马斯克，不知道把中国的两位企业家超越到哪里去了。马斯克的身上有那么一种东西，我可不可以把它理解为老外说是 ambition， 我觉得是童心，对世界保持好奇，探索一个别人没有探索的东西。也就是说，所谓的创新，它本质上是建立在你对传统经验打破的基础之上。马斯克有什么远见？马斯克3年来再次访华，这回啊，业内人士普遍认为市场预期：一，有希望带动新能源汽车产业；第二，有希望带动人形机器人产业。机器人是机器人啊 ，ChatGPT 你也可以把它理解为机器人、人工智能，但是它不是人形啊。人形就人的形状的机器人产业，马斯克这次来有望中国企业和马斯克的企业的这个合作而获得加速发展。那带动这两个方向产业的相关公司呢，乌泱乌泱一片公司可能都会因此而受益。所以你这么想象，打一个马群或者是一个大雁群，群雁高飞头雁顶，你得承认马斯克在这两个产业方面他就是领头的群雁。那当然那不用说了，特别是汽车的产业链，那可能会加速发展，特别受益。美国企业界、全世界的工商界的巨头们的表现，用脚投票表达了这个意志，也让中国经济发展前途看到了一片璀璨的光。赶紧看。